老四棱，你是越来越不要脸了，这怎么一许还得饶上一头伤？你都干什么去了？我昨天晚上捞了一晚上，我今天上午卖了一上午。丫头，你看这什么海肠？那哎呀，好，我去给你走走，等了哈。四哥，海肠好喽。哎呀，我的去，你这一许莫白忙。故乡新坟人，山。